迄地方有国杨的住伫山里，面是酒店固守因的羊群，主的天使徛伫因的身边，主的阴光为雷照因。国杨的大惊，天使甲因讲，无得惊，因为我报恁大欢喜的好消息，互百姓拢有份，因为今仔日伫台北的城已经为恁生一个拯救的，就是主基督。恁要看见一个婴仔用布包困入做面的，即个就是互恁做记号。忽然有济天兵甲迄个天使三角地地阿乐上帝讲，伊极悬的位阴光归伫上帝，地上和平伫伊所欢喜的人的中间。这个天使伊开音上天的时，国样的三角讲，当咱来去必利行，看所成的事，就是主所报咱知的。